几百年来，万钱村的这片蔗田，无论冬寒与地旱，始终在砍收甘蔗。远近闻名的当地特产被誉为百年蔗。老人们常说，村头的百年蔗是全村人的根。万钱村位于松溪河下游，三面环水，一面靠山，耕地稀少，且是河道冲积而成的沙土地，粮食产量极低。正是因为坚持种甘蔗，万钱村才度过了许多困苦的时期。山谷河畔的农时岁月，蔗农们默默地种蔗熬糖，却熬出了令人称奇的大事。这片蔗田一直沿袭着先辈们传下来的种植经验，年年从根茎上砍收，年年从根茎上又发芽长出新的甘蔗，无需重新种植，竟然延续了几百年的宿根寿命。1959年，我国著名的甘蔗专家周可勇教授对万钱村的百年蔗实地考察后表示，一般甘蔗的宿根只有3到6年的寿命，一些国外品种的宿根寿命长则10到20多年，而松溪县的万钱村却培育出200多年的宿根甘蔗，创造了罕见的奇迹。年迈的魏世藻已不再下地务农，但始终看守着百年蔗。20多年前，他本着奉献精神，把家传的蔗田交给了村集体。当地政府在这里立下石碑，以纪念魏氏家族的功劳。2016年，国家农业部将百年蔗列入中国农业文化遗产名录。